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第四集视频大概了有近50万分享，这是一个很好的案例，有趣和引人入胜的视频，讲故事对用户参与的直接影响。通过音乐、色彩和动态表达，我们可以真实地捕捉到我们所说内容的情感，从而轻松将快速营销副本转变为引人入胜的叙述。三、视频广告无声播放的重要性。当用户滑到视频时， Facebook 视频广告会立即开始播放，但通常视频会被静音，这意味着我们的视频将无法通过声音来吸引别人的注意力。根据 Digiday 的说法，即使用户停止滚动观看85的 Facebook 视频广告也没有声音播放。考虑隐藏式字幕，据 InstaPage 称，它可以增加收视率。以 CubCoats 为例，尽可能使用文字线索并添加字幕。 CubCoats 这样做是为了展示他们的产品如何运作，并介绍他们解决的问题。由于 CubCoats 销售双用途产品，他们的视频广告不仅展示了作为毛绒动物的产品，还展示了连帽衫。四、使用插播广告来提升展示次数。 Facebook 的插播广告或插播广告让我们可以在现有 Facebook 视频中随时放置广告，从而增加观看次数和展示次数，因为我们已经与用户建立了一定的联系。值得一提的是，这些画面中有70%是通过声音观看完成的。使用自动展示位置意味着广告将始终根据我们的广告素材和客观要求投放。插播广告是吸引 Facebook 用户关注的最佳工具之一。请记住，这些广告确实会中断其他视频的体验，因此保持信息的清晰和简洁非常重要。五、始终包含文本标语，确保视频中的结束屏幕具有强烈的标语。访问我们的网站了解更多信息或立即购买，可以帮助引导我们的受众群体进入广告系列的下一步。无论是访问目标网页、订阅简报还是进行购买，如果我们使用这些视频广告来展示我们的个性，那么结束文字也可用于强化我们的品牌价值主张。从服装零售商 Chubbies 那里获取这三个广告， Chubbies 的广告都贴着相同的标语 The weekend has arrived， 他们的广告都展示了他们销售的不同产品的不同模特，但他们使用视频的最后一帧来重述他们品牌的标语。正是这种重复加强了他们与客户的关系。